1月22号星期三，欢迎收看《活力加油站》。大家好，我是韦斌，我是 Pauline 陈立信。就最近呢，这新年快要到了，但是呢，有这个流行，流感，搞得人心惶惶啊，就觉得说，好像很容易感冒，很容易生病。但最近呢，又有另外一个新的这个病毒引进来的，对，入袭我们马来西亚了。是，不只是这个 A 型流感呢，最近有这个武汉肺炎，常常会听到。这个是现在我们整个不只是马来西亚，是整个区域所有国家都是严厉戒备哦。我们直接看一下今天这个主题，主要机场24小时首关，大家都非常担心说这个武汉的这个流感会入侵的。没错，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卫生部副部长李文才啊，他到吉隆坡的那个国际机场巡视的时候呢，就有说24小时啊，会在这个机场内设这个防疫的措施的。其中呢，他们就在这个入境的地方呢，设立了这个人体温度的检测啦，然后扫描入境者的体温，还有呢，一旦发现到有异常的话呢，他们就会马上去这个警报进行进一步的检测，而且会送往雪州的双溪毛鹿医院来进行隔离还有检测的。是，那这个武汉肺炎啊，就是我们俗称这个武汉肺炎啊，这是一个新型的冠状病毒啊。那卫生组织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命名为2019年的新型冠状病毒，就是这个2019 CNCOV 肺炎。那这当然这个更加担心的是，昨天中国方面已经证实说它是会人传人的，这个传播途径呢极可能是源自动物，潜伏期是7至14天。是，那还有我们看到这个武汉肺炎的数据呢，其实在武汉的时候啊就已经有发现4宗了，可是呢在整个中国已经有发现了291宗，这加起来哦是295宗之多。那其实不只是中国，我们有发现到这个在韩国啊，还有在其他地方都有发现到武汉肺炎的这个行径了，所以在我们马来西亚也要非常非常小心。而且最靠近我们的泰国现在有这个病例了哈。那这个武汉肺炎的症状包括些什么？就包括呼吸道症状啊，呼吸困难，然后这个呼吸急促困难，发热、发烧、咳嗽、四肢无力。虽然我们在这里呢就是要提醒大家怎么去预防了，最基本的另外一个方式呢就是勤洗手，而且呢要用肥皂洗手，在不管你是吃东西之前或者是摸你的脸之前，然后呢还要注意你的眼鼻口部的卫生，还有避免出入公共场所必须要佩戴口罩，那避免接触养殖或者是野生的动物，保持家庭工作场所的通风还有卫生，那使用肉啊或者是蛋的时候呢就一定要确保它是彻底煮熟了。是的，那当然呢就是除了刚才Pauline讲的那些，还有就是我们这个就是其实刚才我们Pauline有提到说就是不要触摸脸部，因为我们这个眼睛鼻子嘴巴是很容易这个被感染的这个途径啊，入侵的途径。好，那入侵这个流感来袭呢，我们这个温馨小提示，还有的其他的就是要怎么去预防，大家看一下啊。就刚才除了说这个不要碰眼睛鼻子，还有良好的这个呼吸系统，若感觉不适呢，就必须的尽早就医，避免与病人亲密接触，还有就是接种的这个疫苗的。当然就是还要就是老话一句啦，多休息多喝水啊，保持健康状态良好。没错，那如果你发现你好像有患上这个流感也好，或者是你怀疑自己有流感，想要知道更多的话呢，就可以联络以下的单位啦 ，Bilangan Kesihatan Malaysia。那电话号码呢就是这两个，还有就是电邮，有任何问题都可以联络他们的。是，赶紧拿手机给他拍下来吧。是，新年我们来聊一些比较开心的东西吧。是，新年期间大家应该会选择，现在越来越多人啊会选择穿传统的旗袍，或者是像我们身上穿着的唐服跟旗袍去拜年。对，这个是改良版。是改良版，新潮版。那我们今天主题是什么呢？旗袍唐装回归传统，马上来看一下大主题。新年到，穿新衣，戴新帽，
每逢过年期间，大家都会给自己添上新衣，取得除旧迎新的好意头。那在新年期间，尤其是大年初一，要怎么穿出新年气息呢？除了红彤彤的新衣，许多女性也喜欢穿旗袍，因为它设计婉约含蓄，高贵大方。穿对旗袍还可以掩饰身材上的缺陷。另外，现今的唐装大多经过了改良，吸取了满足服装韵味的款式和面料，同时又采用了西方服饰的元素。当然，不同的配饰搭配上唐装，也可以穿出不同的感觉。今天就让本地著名设计师来教你怎么穿搭吧。相信很多人常会听到这么一句话，就是说，哎，旗袍哦，我看那个谁谁啊，什么女明星穿得很漂亮，嗯，是不是自己穿了一点都不好看？真的，其实我不是很敢穿旗袍的人哎，因为我觉得会把你的身材所有最缺陷都原形毕露。所以跟你说，就是因为你们穿旗袍没有这个基本的常识或知识，对，没错。对，那我们两个人都不会讲了，我们不能是分享这个知识。今天呢，我们就请到 Key， 我们马来西亚时尚服装设计师 Key 老师。是，王耀老师你好 ，Key 老师你好。Key 老师，我们先讲一下这个旗袍设计哦。其实我们都懂说是有中文，我以很多年前有访问过一位这个旗袍师傅，他说像张曼玉穿旗袍很好看。哦，其实他说不是张妹穿的好看，是那个做旗袍的师傅很厉害。哦，所以有这样说吗？因为我们身上穿着就是 Key 的设计了。最新的这个 collection。对，哦，是的。那其实谈一下我们现在身穿的这个设计重点有什么？有哪一些？各位观众大家好啊，今天 Pauline 穿的是。它是很传统的旗袍，不过呢，它有带现代的元素，传统的来有点 modern，对对。然后呢，这件Pauline 穿的呢，就是林琴带有复古风，带有复古风味。然后最主要的细节呢，是在那个就是摆柄 ，OK， 还有它裙角就是好像鱼尾裙。哦，就是我们一看到说它想这个小细节是有鱼尾裙、蘑菇牛、珍珠牛跟这个缎。颜色是现在偏亮色是吗？现在流行亮色是吗？所以这个亮色的颜色，因为黄色好像比较少见，但我觉得这个黄穿的整个人朝气都看得非常，好像真的很精神的感觉。好，我们现在 Pauline 身边站一位美女，真的有模特，来位模特儿，这位模特呢，这个身上穿的也是阿 Key 的设计。对，是的。跟我们讲解一下阿 Key 这一套有什么特别的地方，是哪个部分是传统？这一次呢，我的概念呢是比较时尚 modern， 还有复古风。然后这件模特穿的是比较收身，所以有线条美。OK， 其实这件呢，一般上会比较，如果给女生穿呢，会比较有挑战，它是比较收身。就是要身材要有腰，要很细的腰，像这位模特这样才可以穿。是的。所以它这个领算是复古吗？这个领呢，它是复古领。不过我加上就是两个领，双领，双领，对。然后你可以看它的细节呢，就是它领呢有排拼啊，那个，所以它现在这边是两层的领在这边，两层的领，对。好，还有那个中国纽，然后呢，它其实这件呢连衣裙呢，它是比较短的哈，然后最主要呢，它是花布就是旗袍，然后在那衣角呢。它的细节呢，就好像花一样，所以看了相对比较立体感。所以这个是讲一短，只简单来说，就是很欺负人穿的啦，身材要好才穿得到。后面可能就没办法穿了。我们请我们的模特转一个身一下哦，给我们镜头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哎，老师，我有发现到啊，这个布料啊，它除了就是它真的有带复古风，因为它细节上有一点格子的。是的，这个条纹对不对？是因为现在科技的发达哈，所以可以做到。就是那个布料呢，就是有暗底，然后再加上花，然后其实这布呢，其实很适合我们亚洲人穿，因为我们亚洲呢，马来西亚呢天气比较热，对，所以呢这个布很薄，所以你看透风，对，所以穿上来呢就是比较舒服。OK， 那Key 老师问一下，它这个领，这个现在这个领是属于比较中国领是吧？它是就是旗袍的中国领 ，OK。不过我们已经把它比较
modern 的哦，就是两个零子。OK， 那除了 modern 这个棕榈，现在还有比如说一些 V 领啦，什么这个双层领，就是这个哦，还有圆领，就是没有领的是吗？对对，也是流行。对，好像比如说比较时尚的话呢，就是有 V 领 ，OK， 然后有圆领，然后有打折的。好 ，OK， 好，然后还有就是天马行空，其实最重要是看设计师的概念是这样。还有我们也有看到说，这个以前传统的旗袍啊，都是比较多用丝绸，对不对？那刚刚阿 K 老师说，现代的是任何布料都行，但是我们在马来西亚因为天气很热的关系，所以尽量都会选择一些比较轻薄的布料，是吧？是。那刚才我们这个 model 穿的是一个花布嘛，哈。是。其实花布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穿的，对不对？哦，其实是这样的哈，如果比较肥胖的人呢，不要穿花布。其实可以穿花布，不过呢，就是面积要比较小的，花要比较细一点，比较细一点的啊，就像胖的人呢，瘦的人，胖的人呢，矮的人呢，就是选择的花样不一样，不一样，就是要比较小，线条比较小，反而是比较小，瘦的就要穿大的大的花朵，是的。我知道我妈很常说我。呀，你这么大只哦，你这样摆高哦，你不要穿那种大大个花，你穿细细的就好了。你还好啦，你这种身材很标准的嘛。其实我为什么选了这件给 Pauline 呢？因为 Pauline 呢，其实上半身都很标准，啊，就是下半身是略微有一点。啊，偏大，就女生的，很多女生的这个问题，好生养，所以阿K 老师选了这一件这么细的，这么细的花，你身材好，就你看，就是说我很歹高啊，然后因为这个有那个百褶嘛，对不对？跟这个我们看到 mannequin 身上的其实是同一个款，同一个款式，只是不一样颜色，是很相似，对，还有这个一模一样的是吧？它可以修饰臀部比较大的，是的，女生。还有这一季呢，其实很流行这个pouch sleeve。啊，袖子比较宽，就是这个这样子的，对哦。然后呢，这个细节现在是很流行啊，就是斜一边，然后有波浪形。哦，哎，可是哈，阿 K 老师，我听说这个有领的旗袍，袖子的旗袍，胖的人不可以穿，对不对？胖的要穿没有袖的。其实不一定啊，如果是那个手臂很大的话啊。就是尽量就是穿长一点哦，再长一点。我们的身体呢，一定有一个部位是比较瘦小的。OK， 比如说如果是手臂比较大，它这里瘦小，你就穿出你的长度就给他看到瘦的部分。对，因为其实人呢，他有比较漂亮，还有比较不漂亮的地方，所以你把不漂亮都把它遮起来，站起来。所以你看多么有需要有学问哦。老师，我想要问一下，如果是矮的人，那怎么办呢？如果矮的人呢，就是你不可以，你就要穿短的哦，穿短的旗袍。OK， 然后呢，穿长的啊，然后呢，就是面积也是比较小的哦，小面积的图案呢，而且我们会建议大家，就如果是比较矮的朋友们，可以穿无袖的，是不是？为什么呢 ，K 老师？其实如果是矮的人，然后不胖了，无袖的衣服呢，很适合他穿，没有袖的啦。如果他是矮又胖呢？他也是要穿有袖的，也是要穿有袖的。但如果你身材很标清，像我们这位模特，你什么都可以穿。真的，比如说他现在穿这件也，而且很 modern， 但是又看得出是中国风。是的，这个概念呢是就是时尚中国风，对，然后又有复古的味道。OK， 这个领呢，因为一般上旗袍的领子呢是有个 Chinese button， 我把它。就是做 V 领，然后再做一个中国领，对对，而且后面也转身一下，我们再转身一下，后面的这个领也是不一样的哦。是的，对，它整个其实这样基本上它就是很 modern 的一件衣服。像我说，可是你又看得出它是一个很中国，对，又带有旗袍中国风哦。其实还有一样东西要跟大家分享，就是其实旗袍呢，最好是买后面有拉链的，就比较容易穿。哦，对，是的，然后比较容易穿。所以这些纽扣只是做样子罢了，装饰，对对。然后这件粉红色现在流行，颜色很流行。然后呢，它袖子就是 pouch sleeve 其实它是 pouch sleeve 比较长的。OK， 而且这也是一个中国领加 V 领，就刚才我们谈到它就很新颖的这个设计概念。所以有现在的流行元素在这件
要连一起。好，好，那我们希望可以帮到所有在电视机观的观众朋友们选到你新年要穿的旗袍啦。是的，那我们现在休息前呢，先看一下我们这个常见的服装面料有什么呢？来看一下。常见的服装面料，棉布。棉布是各类棉纺织品的总称，它多用来制作时装、休闲装、内衣和衬衫。棉布的优点是保暖、柔和、贴身、吸湿性、透气性好，是容易收缩变皱，所以在穿上之前必须熨烫。丝绸，丝绸是以蚕丝为原料纺织而成的各种丝织物的统称，它可被用来制作各种服装，尤其特别适合用来制作女士服装。它的特点是轻薄、柔软、滑爽、透气，色彩绚丽，并且富有光泽，可是却容易产生皱褶，不够结实。皮革，皮革是经过鞣制而成的动物毛皮面料，它多用来制作时装或冬装。皮革的优点是轻盈保暖、雍容华贵，但是价格却昂贵，而且贮藏护理方面的要求也偏高。化纤，化纤是化学纤维的简称，它是利用高分子化合物为原料制作而成的纤维纺织品，通常可分为人工纤维与合成纤维两大门类。它们的共同优点是色彩鲜艳、质地柔软、滑爽舒适，缺点则是耐磨性、耐热性和透气性都偏差，而且预热容易变形和产生静电。欢迎回来，刚刚聊了旗袍呢，我们现在就是要聊唐装。呵，是唐装，好像没有那个样子吧，对不对？唐装男生的这个穿着上也是有讲究的，那我们两个也是不会了，对不对？这我知道，说叫阿 K 叫我穿这个很细纹，就是知道自己要检讨一下。对，阿 K 老师，那我们身边也有模特儿，也看得到说，就是他模特儿身上穿的也是不一样的唐装，是不是？是的，这一套呢，它是男生的唐装。对，它这个我很喜欢，是它很有层次感。为什么这样的一个设计？就是一般上唐装，它你可以一件试穿，还有两件试穿。然后这一件呢，我配搭了里面那一件呢，就是它有两个领子啊。然后呢，里面就是有就是按钮，看得比较干净，然后手工看得比较好。然后呢，外面这件类似的外套，对，就是最主要是那个中国纽啊，因为中国纽其实呢是手工艺品。对，那它特别的是，它这一件外面这一件也可以单独穿，单一来穿，就是它可以这样子扣上去，然后就是变成一件另外一件唐装。是的，好，所以是里面你可以就是一件穿，这件外套呢也是可以一件穿。这是 by two in one 的意思。对对对，这样你是这样出什么出席场合的话，它这样子就像我说，它层次感很强，因为它有两件嘛。那阿 K 老师，你这一次的这个唐装设计重点，除了这几个点之外，还有什么呢？我这一次的唐装呢，也是就是也是时尚 modern， 有复古感。OK。然后呢，这一件呢，其实比较长版的唐装。其实它概念是我看了叶问。然后我就做一件出来。我都觉得这一件很有什么味道，那个许文强的文革的时候穿的衣服，这个颜色。所以灵感是来自于叶问的。是的，是。然后呢，为什么用这个布料呢？其实这布料是牛仔布，它是洗水牛布，因为这一季很流行。所以因为其实呢，很多年轻人他们觉得穿唐装是很老土。所以我要把就是唐装跟旗袍比较年轻化，给观众就是给大家就是讲，其实年轻人也是可以穿唐装，就是这个是属于现代的季节性颜色，就是时下流行的这个颜色。那传统我们有这个红色啦，橙色啦，还是穿这个橙色、黄色，对，黑色、蓝色。其实你这个黄色也不太传统了，对，不太传统，还蛮摩登的，我觉得。那我想问一下老师，在我们在这个 mannequin 上看到的，这个是双层领吗？这个是双层领啊。然后呢，我在那领子的这个比较小的领呢，我就加一个setting， 加重它手工，还有就是那中国纽。然后这件呢是它的布料很舒服，
好，那也适合啊，我们马来西亚的天气，是因为它透风。是的。阿 K 老师，其实这个颜色适合什么样的肤色的人穿？其实这个颜色是比较浅啊，一般上比较。如果是比较黑的人，其实也是可以穿，它是比较中等的。OK， 是的哈。然后呢，其实这件设计呢是有前面短后面长的设计，就是有不一样的。那如果是身材男生身材比较矮小的，适合穿这种？如果是矮小就不大适合。因为矮小的话，他一定要穿短一点。其实，穿衣服呢，最要重要是三五比。比例就是比例，对，就是上面三，下面五。怎么讲？下面三就是讲我们上半身，比如说上衣，我们三，然后下半身就是五。三五比看人家比较高挑，下半身要比上面长。是的，然后如果是裙呢，也是一样，就是那腰比较高一点。那如果现在是一个比如说身高个子不太高的男生，可是他又偏偏很爱穿长的这种唐装，怎么有的救？把它修短，把那个唐装修短。其实。可以的哈，就是第一就是它的裁剪呢要比较修身一点啊，然后第二呢就是它的长度要刚刚好，它的长度看起来的比例就是有高的，不可以太过长，不可以太过长。那花纹方面呢？如果比较矮小的人，花纹一样要选比较大一些的。是，如果是比如说这件长版呢，在花纹方面，如果线条的话，你要找那个右线条。花纹你也找细的花纹，个子你要找细的个子，好，然后看起来就比较高挑。像我说了，看我身上你啊，小图案，小图案就是身材略胖的朋友，这是小图案，细条也不是略胖了，就可能你这个比较大只，像我一样，对，就是细条纹啊，小格子啦，这些就要穿这样子，对。想问一下 K 老师，是何谓中和颜色，就是肤色偏白的人？就是中和颜色呢，就是它不是很黑，也不是很白，所以一般上这种综合颜色，很多颜色它都可以穿。像我这种算是什么颜色？你这偏有一点偏黑，偏黑啊，點點不是偏，应该是偏黄啊，偏黄，是黄皮肤嘛。OK， 是的。好，现在我们身边模特这一件呢，这个颜色就更加欺负人，因为它是橙色，是的，橙色其实很多人都不能穿，驾驭不了。其实这一季呢，我有用橙色、红色还有粉红色啊，因为是流行的元素。OK， 然后橙色这一件就是比较modern 的中国衬衫，它是用了衬衫的领来改装为shirt， 就是shirt。好，然后呢，就是用中国纽呢，把它设计成一件衬衫这样，然后再加外面这个很西式的外套。是的，是中西合拼的概念。这件外套呢是比较有就是 fashion sport， 比较有运动感的哈。然后再加上这个裤子也是比较运动感的，因为就是给人家比较华丽一点，然后给年轻人也可以接受。然后这一季呢也是很流行，就是一套穿，就是。外套跟裤子要一样的颜色，像素这样子啊，对，它是一个流行的配搭，像一个整套一个一 set 的概念。然后里面那个衬衣呢，其实如果平时呢过了年之后，其实也是可以穿，可以穿去比较特别的那些 function， 像喜宴啊等等的都可以。把这个西装脱掉一下，看里面是什么啊？我们看里面的是就是。真的就平时也可以穿，它不只是一个对中国风它这也很中国风，但是它也可以当是一个很 casual way。然后呢，其实它是长袖，好，所以我把它做成短袖 ，OK， 因为穿衣服是一种品味，然后呢，就是你可以就是看时间地点，然后来做就是的配搭。对，但它这个跟平时传统的这个中国服装最大的分别就是它是收身收腰，比较收身，对还有那领子，对因为它是比较 short collar。 OK， 所以这是现代版的啦。现代版如果传统的话就只有立领是不是？那其实这种衣服穿牛仔裤可以吗？可以，没问题，就当成这个很看起来更加年轻，然后更加有华丽如果说他要搭这个时尚的运动裤也 OK 是吗？也没问题，也没问题，可以叫百搭。OK，
好，所以它这个基本上它这个可以白 搭，就是你买一件可以就是很有创意的去穿，不一定说是在农历年才可以穿。对，是我想问阿 K 老师，如果是短裤的话呢，可以搭吗？就是一个唐装可以搭配，应该可以吧？我觉得，就那种三节裤。其实如果配搭短裤的话，那衣服一定要短。或者没有的话，你就把它塞进你裤头里面，短裤里面。对，其实他这样子刚才穿这个，像我说到膝盖那边的短裤，再加凉鞋，其实也可以一个 style， 像这个看起来做你自己的 style。对，有那个。不过我觉得，就是要高挑的人穿的比较有。所以身高还是占上风，对不对？像女生身子高一点还是比较占便宜的。没错，鞋子的话呢，在鞋子挑选鞋子那一块要怎么去？一定要穿，因为我们弹床平时很常都是穿一些布鞋啦什么之类的。那如果是像穿那些sport shoes 啊，或者是运动鞋什么的，可以吗？其实可以的哈，鞋子是看设计，还有颜色布料再配搭，然后你的场合也是很重要。比如说你去五星级的，你一定要穿到比较得体，比较得体，然后比较高贵，然后你又要穿皮鞋。如果你去一些比较普通的宴会，你其实你可以穿那个时尚运动鞋。时尚运动鞋。然后看显出你更加年轻，更加华丽。对。但是如果你要复古的话，可以穿麻布鞋。麻布鞋，对。对。所以我跟你说，它这个现在穿唐装不一定是说要穿到自己很老，可以穿到很young、很年轻、很 in 的感觉，很时尚。最重要是穿到有时代感，时代上感。时尚感，其实真的很谢谢 Yaki 老师来跟我们分享这么多。那我们现在呢，也来看一下我们的模特儿。对，聊一两位这么标签的模特，肯定不可以，要不能放过他们。对，要不可以放过他们，要他们做一个 catwalk 来买马上请我们的 model catwalk 一下。今年的行情很差，没有像往年一样多，因为今年的产量很少，而且渔船也比较少出海。在这个时候啊，我们是看市场好像很疲弱，在我的公司是没有，反而更多，因为我今年呢抓回来也比较少，所以啊我的顾客很多，但是他们买不到什么鱼。假如是跌幅就不一定，看鱼咯，有些鱼今年也保持着没有变动，然后有的就下到像斗仓这个时候就下降咯。黑仓今年的产量很多，但是黑仓可能比较大状况，价钱就跟上一年一样。我的一些老顾客是专门选处理好的，因为零下40很方便，可以耐到很久。购买最好的啊是斗仓，今年呢一趟船回来大概是40公斤左右，上一年呢一趟船有100多公斤，差距很大。但是今年的价格反而跌，上一年的正斗仓就是700个人以上的，我们去年可以卖到160，但是今年哦只有148，便宜12块，因为我们是根据市场来卖的。就是这个年菜健康吃的环节了，今天又要教大家准备一道健康的年菜，又好吃的东西。对，欢迎 Amanda 老师。哎 ，Amanda 老师你好。看到 Amanda 老师，你看 Polly 马上就真的，我就非常开心了，因为呢，我看到 Amanda 老师，对，觉得说有好吃的东西，而且是健康的。是因为每次 Amanda 老师煮的东西都很好吃。Amanda 老师先介绍一下我们的主角是什么 ？OK， 我们今天要做的是黄金酿豆腐，就是黄金所谓的黄金呢，就是我们的黄豆啦。这个是成品吗？请问？对，不是，这个是半成品。半成品。对，等一下我们会在这里炒一炒给大家看。那这个主要是以黄豆为主的酿豆腐。
那这个是生的黄豆，那黄豆一定要泡隔夜。隔夜，隔夜，那因为黄豆是很难煮的烂的，所以一定要泡隔夜之后呢，然后还要拿去蒸40分钟。OK。然后到它软了才可以吃。OK， 好，所以这个是一个哦，这个是什么？然后呢，我们接下来材料有这个是麻油。麻油。对对对，或者是任何香油都可以。这个是海盐。对。然后这边什么？胡椒。胡椒。对。生抽吗？这个是生抽。生抽。白酒。这个是清酒。对，这个是，然后就是味淋米淋。哦 ，OK， 对，什么东西呢？就是那个日本用那个米来发，用糯米来发酵的，有天然甜味的东西。对对对，用米醋这样的。常常来做烹饪的哦。是，然后这个就是那个薯粉。薯粉，所以不可以进厨房。下次要放回去了，下次我见了。落地开花了，对。是是是，没事没事。好，还有就是这个蒜米。这个应该是后面点缀的部分。对，是的。辣椒。对，这个是什么？这个因为我们要做的是酿豆腐，那酿豆腐我们就是要些酿的料。Okay. 那如果我们不要吃猪肉的话，因为猪肉有些人可能比较三高啊之类，对对对对对，我们可以用吃清淡一点，可以用这个鸡肉。鸡肉。对。然后呢，你可以选择用鱼或者是虾这样子。可以。这个是西刀鱼，那你可以用西刀鱼跟鸡肉。Mackerel 鲷鱼也是可以。OK， 好，来马上动工。对。然后这个先介绍一下，就是首先要买这个板豆腐。板豆腐。然后中间挖一个洞呢，就把我们酿的那个材料塞进去，然后就要煎吗？然后我就把它稍微煎一煎，煎一煎，煎一煎，所以这个是半成品。对，半成品，就好像一个黄金这样子的东西。然后呢，我们现在就是有点像这个元宝，哎喂，是是是，所以像黄金板物这样的感觉。是是。那那个做法就很简单，首先就是要开锅子，然后准备炒那个黄豆，那我们放一点香油。好 ，OK， 香油先下，然后就那个大蒜，大蒜，对，基本上呢，我不会等它很，就不需要放很多油，然后不需要等它冒烟， okay. 因为冒烟就是那冒烟点就来了，对，就是有毒素的、哦，对，我们就不要，然后我们就用一些比较冷锅炒的那种原理，然后呢，一面炒一面热，对，一面炒一面热，然后大概是你刚刚那有一点香味了，我就赶快把这个准备好的黄豆呢给倒下去，马上就倒下去了，是的，所以我们就不需要吃到那个冒烟点的那种，然后就给它慢慢的去焖这样子 ，OK， 对，然后这个时候就可以放入一些调味料 ，OK， 对，调味料呢就是那个生抽，那你们可以去买那个黑豆酱油，或者是日式酱油，然后呢一个汤匙，然后一个汤匙的这个清酒，然后呢。一个汤匙的这个味淋，如果家里没有味淋的，也可以放一点蜂蜜，也是 OK 的。对，就是给它一点那个甜味这样子。然后呢，我会放一点这个胡椒，是胡椒粉。对，然后呢，还有一点点的海盐。当然，因为黄豆我事先已经是准备好了，它已经是半软的，所以如果你黄豆还没有事先准备的话呢，你放海盐的话，它怎么煮都不会烂的哦，真的。所以你事先准备好这个黄豆，这个工作是很重要的。所以这个海盐不只是调味，它有这个帮助黄豆。如果还没有熟，你就先放盐的话，那你的就不会煮得烂，明白意思吗？是要把它煮烂还是不要？对，要把黄豆煮得烂了，然后接下来才可以放这个调味料。原来还有这样的知识，真的。然后呢，我们就慢慢给它焖，在焖的时候呢，其实是焖到它有一种那种差不多收汁的那个状态。OK。对，然后我们就要把那个豆腐给放下去。大概要焖多久呢？其实这个大概要焖20分钟，焖到它大概要干了，可以的。所有的那个调味都是对。其实我们这个节目时间上的关系，我们就快把盖子盖上来就可以了，就焖好。盖好了，然后呢就可以把那个盖好了，就开始入味了。那豆腐也会入了一些黄豆的香味，那时候我们就可以上盘了。上盘之后呢，当然还有就是那个红辣椒。来红辣椒。啊，对，我们可以大概就是色香味。对，色香味俱全，就给它香。是对，最后要大概好的时候，我就把那个辣椒给它烧下去，然后大概好了之后呢，我就放一些青葱就可以上桌了。哇哦，迫不及待要看这个成品是怎样的。哎。我们先记一下食谱，待会儿呢给大家看成分是怎么样的哟。
看，真的是色香味俱全，哎，色香味健康，全部营养都在。是的，对，因为我们大概讲一下那个豆腐的营养价值。基本上就是因为我们今年就吃很多的，特别是煎炸啦，对，肉啦，那有些时候就是豆腐就满满的蛋白质，所以我们不一定要从肉类得到蛋白质，豆腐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选择，就比较清淡一点，然后比较容易消化。可是这道菜尿酸的朋友啊，婆您先吃一下。这道菜如果是尿酸的朋友，可能就要小心一点，是吗？尿酸如果你没有正在发作的，适量吃是 OK 的。当然，如果你今天已经是尿酸发作了，脚在疼了，那你就最好就不要吃。但是豆腐还是可以啦。对，豆腐还是可以的，这个豆可能就要最谨慎一点。是的，老师，我发现了，因为一般上有时候黄豆它会有一个味道，对不对？但是因为可能是加了调味料的关系，它完全把那个豆的味道给盖着。它就是比较带甜的，其实对，它有它的那个甜香的味道。就是刚才那个 mirin 那个部分的嘛。啊，这豆的味道，其实豆本身的那个甜味就会跑出来。OK， 所以是功夫就在这里。真的，非常谢谢文丹老师来跟我们分享。谢谢文丹老师，希望大家年。菜可以吃的健康喽，是。那我们现在把时间呢交给我们的美女小玉，看一看我们今天有什么好消息了。好，维斌和 Pauline， 哇哦，每次呢都看到他们在吃好料哈，不晓得这一次又准备了什么东西。那说到吃呢，很快呢就是农历新年了，毕竟呢这个星期五呢就是除夕啦。那今天呢我们八八六十是要跟大家分享电影哦，所以说呢在新年期间呢你就可以去看电影啦。因为毕竟呢我是 KL 人嘛，所以每一次做的东西呢就是跟朋友聚在一起看电影啦。所以今天呢3点现场直播，千万不要错过，给你介绍好几部的好电影。把时间交回给威斌还有 Pauline。哎，谢谢小玉。是的，我们就一个好康介绍给大家，是我们由八度空间火力打造全马最具挑战的少年实况真人秀《了不起的 Z 时代》又是强势回归了。只要你的年龄介于9到12岁，是马来西亚公民或者是永久居民，普通这个晓得这个中文，符合以上的参赛资格的话呢，就来接受我们挑战吧。我们现在呢开放网上的招募活动，参加者呢需要录制不超过1分钟的视频，在影片中自我介绍，还有讲述一件最难忘的事。那在2020年的1月30日前，你将你的个人资料，还有包括你的中英文全名、Mike 的号码、联络号码、住家地址，以及视频电邮至 thezpower@atv.com.my。那更多详情呢，就可以关注八度空间的脸书喽。是的，广告前我们来看一下2020年家居风水有什么 tips 介绍给大家。大家好，我是好风水的 Kenny Hu 许宏芳。一讲到财呢，大家都很注重了，因为在过去的几年就是世道不是那么的好了。我们期望在2020年呢，将是有个转机的一年呢。在2020年这个金属年里面呢，一个最大的财位就是在西方，还有就是西北方啊。在这个西北方呢，主要是影响男人男性了，尤其是在办公室里面呢，第一是不能够凌乱，因为什么呢？如果西北方凌乱的话，那会影响什么呢？影响公司的老板，尤其是男性的老板哦，影响他们情绪啊、健康啊，做决策会做错，那就影响公司的一些所谓的业务啊、公司的表现了。在西北方，我们可以刻意摆一些啊，代表很好的一些属土的一些元素，比如说一些啊黄色啊、橙色啊、金色的摆设品在那边，就很容易能够招财进宝了。那么可以的话呢，在西北方的方位，在比如说在办公室里面呢，就摆设一个讨论区，那边放沙发啊，大家坐在那边讨论啊，或者是开会啦、也能够很容易的，就是吸引到很多所谓的贵人啊，很多好的这客户来支持他们呢、西方也是个贵人位，在这个贵人位是非常重要，尤其是做生意啊、打工的朋友啊，有做业务的朋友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多放一些啊青绿色的一些植物啦、摆设品啦、那么在这个方位西方多一些坐在那边讨论啊，写一些报价表啦、也能够很容易吹动这贵人的运，让他得到很多人的支持和帮助了。
那么刚才我们讲到财位、桃花位啦、贵人位等等啦，当这些位置呢落在一些，比如说落在厕所位啦，或者一些储藏室啦，或者甚至是厨房怎么办呢？啊，其实不用担心啦，如果是落在厕所的话，最重要厕所里面保持这个整齐、整洁、光亮、通风，可以的话呢，时常打开窗户啊，让它空气流通啊，有气在流动，那么就能够吹动了所谓的吉气的。也祝贺大家财源广进，顺顺利利，在这个金鼠年里面越来越旺。欢迎回来。我们华人的传统习俗除了钱很重要以外，另外一个最重要的是什么？吃。哎，对，我赞同呢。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教大家怎么做另外一道传统的年菜料理喽。是。有 Chef Ku。Chef Ku。好，今天我们两位大将都请来。真的。没有啦，不敢当，不敢当。Chef 要教我们做的这一道菜，好像很丰盛的感觉。哎，就比较简单，但是因为平时我们是用那个猪肉嘛，那个 pork belly。对，而且吃多了不是很健康。对。所以我看市场上有一些鸭肉，可能有些人不吃猪肉嘛，所以我们用 smoke duck， 所以你有那个烟熏的味道了。对，所以因为我们今天我们介绍一下啦哦，就有那个我们有 yam， 那是我们炸好的芋头，芋头对，那个 smoke duck， 也是炸好的，就是你上色一下那种。所以这个是上什么盐？我上那个黑酱油，黑酱油。所以我上了不是我去炸，炸一下有一个味道那个香嘛，就是给它炸香一下。对对对对对。那这个是什么？那个老鹿啊，蓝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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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腐乳的啊，对对对对对，是。然后过后我们有一些啊，那个这一个来，这个是什么？这是黑酱油，黑酱油，上色的浓浓的酱油，对对对，黑酱油给它上色的。OK， 然后这个是那个米酒，哎，不是那个绍兴酒啊，绍兴椒酒啊，对对对对。然后这个有蒜泥。冰糖，那个冰糖，这个什么？这是那个酱油，酱油，酱油，这是那个啊 ，oyster sauce， 所以这个是生抽一把是吧？生抽，对对对。然后这个是蚝油，然后这个是那个香油 ，sesame oil，sesame oil， 芝麻油，芝麻油，对，那个是小红葱，红葱 ，shallot， 这个是调味的什么？这五香粉啊，看自己啦，不是每个人都需要五香粉，对，而且我有点怕，我是一个很不潮州人的潮州人，我很怕五香粉的味道，所以可能你要我们不要放啦。所以我妈说是我是一个不潮州人，潮州人。这个是胡椒粉，胡椒粉对，这个那这是那个啊薯粉啊，拿来勾芡的，勾芡的，就你因为你我们勾芡啊，整个看起来比较亮一点，吃的时候有增加你的味蕾，色泽比较好，来马上动工，对，所以基本上我们已经炸了这些东西，这个是等下我们先做那个酱料喽，哦 ，OK。所以这道菜的主要部分是酱料，对，因为我们等一下拿去蒸了，就是我们这也没有，对，要蒸至少一个小时，给它软入味这样的东西。其实我们太多，我们没有调味。好，那 Chef 一边做一边问你哈，这个其实我们在你炸的时候是炸到几分熟？也，你只是上色就可以啊。哦，就是上色就可以啊，对对对。稍后还要还要蒸哦。因为我们今天做的就比较简单啊，有些人会放ginger 啊，对对对，那些shallot 啊，青葱啊，青葱。所以看个人啊，我们是今天是做比较简单的，最重要是炒香这些东西先。所以先爆香。对对对。那可能一些观众或许不知道说这个鸭肉其实是英语叫 the other red meat， 它是红肉的一种。所以鸭肉其实我们也不强调过量的吃，当然像Chef说，我们平时也是过年过节才吃鸭肉，对，鸭肉比较少吃。那如果是素食的朋友们，想要用另外一个材料来替代鸭肉的话，猴头菇，哈哈，因为那个你焖久了它不会烂，对，它又可以蛮入味的，所以还有那个肉感哦，它的这口感很像这个肉。所以除了用鸭肉之外，那芋头也可以食用嘛，是不是？对对对，芋头是一样的，只是说鸭肉可以用。当然，这个蚝油我们现在也有这个素蚝油，有，对，所以其实还很方便一下。现在都很方便了啦。对，其他东西都可以是素的，素的也是现在蛮多选择啊，比如说可能你有羊肉啊，是吗？市场上应该啊，对对对，是，而且都做得很像，有时候有点像到有点自己吃了有点心虚，觉得好像开始有像外面的那种来酒楼的感觉，对对对对，有点。心虚，觉得这到底是真肉还是假肉这样？像我们直接是要把它先，我们先要放在盘，过后我们这里炒香哈。OK， 现在这个蓝卤料就先啊，需要弄碎吗？这个可以的话弄碎了，因为你等下
啊，还是要蒸的，所以你不用怕说啊，有没有太过湿什么之类的。OK。所以你要爆香它这些东西。嗯。OK。因为过后如果可以的话啦，勤劳一点的话，当然我们就压碎过它的这个也比较味道比较出来。嗯。所以我们要加水喽。OK。啊，所以让它就是变成酱汁的感觉。对，因为我们等一下要拿去蒸嘛，所以我们这里没有什么调味，调味的是在这一边酱料。对，所以像我说，这道菜一个功夫是下在它的酱汁那边哦。嗯，好。这个老师想问一下，老师这个腐乳有说要选择什么样的类型，还是说其实一般上市面上找得到就可以了？哎，没有，我觉得这个红色的是最好吃的吗？我觉得比较适合啦，比较适合。可以不要用这个，你要用那种导入啊，豆瓣。酱应该也可以的，对，可以。所以我们就要下这些调味料咯，蚝油啊，油先后的次序吗？啊，没有啦，就最重要是调给它入味这样的东西就可以了。Okay. 麻油，还有生抽。那冰糖为什么不先下呢？冰糖也是可以啊，就是我现在全部一起下，一起下，一个总酱那样的东西。然后冰糖给它有一个色泽啊，就是因为糖嘛，它会比较有亮一点点，对。所以我们下一些酱油，提亮功效。还有这个黑酱油，这个就看你个人啦、啊。如果讲觉得不想要太过黑的话，就不要下太多了。OK， 啊，我们虽然这个粉状的是最后下了，对，也是可以，也是要看。如果你觉得啊，我不想酱辣是什么之类的，哦，就它不会，就后面下比较不会结块啊。所以你觉得我们看到那个颜色啊，对，开始啊，真的是有了，比较色泽一点。这个酱哈，这足一下去，你看这个料的亮度，这颜色越来越漂亮。对，然后我们下这个酒了，一起下。OK， 而且香味越来越香，真的有很香的感觉。这个胡椒粉跟五香粉，五香粉可能不要放啊，因为哦，没关系，可以。可以的话，我们下一点点。让我给柏林试一下味道的这个味道是怎么样。然后还有一些那个胡椒粉，嗯哼。不要下太多了，因为等一下过后你的酱汁也是会慢慢的 reduce 啊。那最后呢就是要勾芡了。对，勾芡了。好，那我们现在进一下食谱，带大家重温一下这一道芋头鸭肉的料理要怎么做，一起看一下食谱。这个严格上来说，真的是有点潮州人的风味，说它有这个芋头，有鸭，有这个五香粉。我觉得老师应该是因为有蒸这个芋头，所以芋头很入味耶。它真的是有把那个酱料还有酱汁的所有味道都已经浓缩。可以的话，我们是建议来今天蒸，你收着给明天，给它入味，因为啊，你晚上。隔夜嘛，它入味引起。是的，非常谢谢师傅，谢谢。好，那明天我们会带大家去一个是哪里呢？东马，我老家，可是不是这个古晋南，是去梅里咪路。哦，是新年呐。如果说你不想要出国外旅行的话，那本地可以去哪里？明天就一定要留守获利加油站了。那节目的尾声，还要带大家多吃一个美味的东西，是什么呢？巧克力杏仁饼。Hello， 大家好，我是 Chef Ben， 今天我要教大家做一道杏仁饼，巧克力杏仁饼。首先，我们将牛油和糖粉打发，然后就加入低筋面粉、可可粉、盐和即溶咖啡粉，最后再加入鲜奶。全部混合均匀过后，就擀成三毫米厚，切出所需的形状备用。
现在要做的是馅料的部分。我们把牛油和糖粉打发，慢慢的加入全蛋，再加入杏仁粉和杏仁粒，挤入已经准备好的饼干内，然后加上装饰，再以160度烘烤15至20分钟。这道巧克力杏仁饼就这样子完成了。